空调的温度传感器，给新手朋友分享一下这个空调温度传感器怎么去用万用表测量。这个温度传感器啊，其实我们首先要知道它的这个特性啊，它其实就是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，是一种电阻，随着温度变化它变化。负温度系数电阻就是说它的温度越高，它的阻值越低；温度越低，它的阻值越高。这个我们了解它的特性以后啊，我们可以根据它的特性，然后根据环境温度，我们就去判断它。到底是多大的？因为这些型号它是有固定的，比如说，标称的有5K、10K、15K、20K、25K、50K，这些都是比较常见的，在空调里面很常见的。所以说我们在维修的时候，根据它这个特性，然后结合现在的温度，我们就可以去辨别它了。万用表先测量5K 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是大约5.6K 啊。因为现在这个我这里的环境温度大约是20摄氏度。20摄氏度的时候，它略高于它的这个阻值。比如说，我们这个温度达到25摄氏度的时候，那就是正好它这个是5K，因为它标称的这个值啊，就是25摄氏度的时候的它值。你看这个10K 的，10K 的话现在是10.7K 啊，它都会略高于它的，因为现在环境温度略低于25摄氏度。如果说到天热的时候，我们到夏天的时候，我们一般测这个传感器啊，10K 的正常在7点几 K、8K 左右，然后这个5K 的一般在4K 左右啊。这个就是我们经常测得出来的一个记住了。到冬天的时候，它这个相差就很大了。天冷的时候啊，我们一般测10K 的时候，17、8K 都有的啊。像5K 的时候，一般在8K、9K 都有的。如果说更冷的地方，那可能阻值的话会更高。到冬天反差很大的，所以说我们大家一定要记住它这个特性，记住这个特性啊，然后根据它的参数，我们就知道它大概是多大的了。这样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就要方便很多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喜欢我的朋友记得给我点个